第三十七章卫尉。民之不卫尉，则大卫将至矣。吾鸦其所居，吾鸦其所生，弗为弗鸦，是以不厌。是以圣人自知而不自见也，自爱而不自贵也，故去披取此。第三十八章天网。勇于敢者则杀，勇于不敢者则刮，此两者或利或害。天之所恶，孰知其故？天之道，不谈而善胜，不言而善应，不召而自来，谈而善谋。天网恢恢，疏而不失。第三十九章厮杀。若民恒且不畏死，奈何以杀惧之也？若民恒视死，则而为者，吾将得而杀之，夫孰敢矣？若民恒且必畏死，则恒有厮杀者，夫待厮杀者杀，是待大将浊也。夫待大将浊者，则息不伤其手矣。第四十章贵生。人之饥也，以其取食税之多也，是以饥；百姓之不治也，以其上有以为也，是以不治。民之轻死，以其求生之后也，是以轻死。夫为无以生为者，是贤贵生。第四十一章柔弱。人之生也柔弱，其死也坚强。万物草木之生也柔脆，其死也枯槁。故曰，坚强者死之徒也，柔弱微细生之徒也。兵强则不胜，木强则横，强大居下，柔弱微细居上。第四十二章天道。天下之道，由张公者也，高者抑之，下者举之，有余者损之，不足者补之。故天之道，损有余而抑不足，人之道，损不足而奉有余。孰能有余而有以取奉于天者，此有道者乎？是以圣人为而弗有，成功而弗居也。若此，其不欲见贤也。第四十三章水德。天下莫柔弱于水，而攻坚强者，莫之能先也，以其无以易之也。水之胜刚也，弱之胜强也。天下莫服之也，而莫之能行之也。故圣人之言云曰，兽邦之垢，是为社稷之主，兽邦之不祥，是为天下之王。正言若反。第四十四章右戒。何大愿必有余愿，焉可以为善？是以圣右戒而不以责于人，故有德思戒，无德思彻。夫天道无亲，恒与善人。第四十五章观妙。道可道也，非恒道也；名可名也，非恒名也。吾名万物之始也，有名万物之母也。故恒无欲也，以观其妙；恒有欲也，以观其所教。两者同出，异名同谓，玄之有玄，众妙之门。